打呼噜要做手术吗？为什么说这个问题？是因为今天收了3个做悬雍垂额叶成型手术的病人。这个手术呢是治疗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一种方法。阻塞性睡眠暂停呼吸综合征影响睡眠导致缺氧，时间长了可能会导致头晕没有精神记忆力障碍等等这样的问题。严重的还有心脑血管疾病有一定的关系。如果打呼噜比较厉害，而且呢有这种长时间的不喘气的这种情况，可以做一个睡眠监测我可以给看一下这个病人做的这种睡眠监测，在他呼吸暂停的时候，可以看到他的氧能够掉到80多，我们正常人应该是在99、100这个样子。那怎么办如果比较胖的话，试一试减重，睡觉呢可以改成侧卧睡觉，或者呢在颈项部垫一个小圆枕，然后使这个脖子这样伸直，然后使呼吸道能够通畅再就是戒烟戒酒，也可以试一试戴呼吸机就是睡觉的时候专门有一种呼吸机是可以改善这种缺氧的这种情况。那如果有明显的阻塞性的问题，那就需要做这种额叶成型的手术了。那这个疾病是在耳鼻喉外科就诊。我说清楚了吗？关注我，了解更多医学小知识。